这是一株凤梨花，也叫菠萝花。它的这个花，先看一看花吧。这个花呢，是一层一层的，像塔状一样。花蕊你看有紫色的，哎呀，看不太清楚，可能光线的问题吧。里头还有玫红色的，一层一层的，像塔一样的，从底下到上面。它从孕育这个花朵开始，就是在这个大叶子中间很深的地方，从那里头慢慢出来。这个过程已经有一个月了。它的叶子呢很硬，而且这边上挺扎手的。同样，这个花呢，这个边上也挺扎手的，看一层一层像刺儿一样，但是它绝不会伤着你哈。这个花叫，它产于，这是热带的，它产于这个墨西哥至巴西吧，这一片，阿根廷。据我所知啊，它这叶子也是一层一层从下面上来，到，一直从下边到上面，它是叶子也是塔状的，花也是塔状形的，而且这个花，这个叶子也是很有观赏。观赏这个，你看这个叶子吧，一层一层的，它里头还有，就是深深浅浅。哦，我这个花我都种了很多年了，这个花从现在开始，这个花慢慢花蕊就开始不断的，慢慢抽出来。开着一个小花一样的，非常漂亮。从现在开始，这个花还能持续2个月，因为它孕育的比较慢，它这个花呢，长起来也是一直到成花，这过程也是很慢的。衰败起码是从孕育到衰败，一直起码有3个月的花期，所以花期很长。我很喜欢这个花。这个花有一个特点就是。这个母枝，我叫这个母枝呢，就是它。开完花以后呢，它再也不会开了。那么你就一定要把它，去了，换这一枝。它在开花的有花蕊的有花蕾的时候呢，它就开始底下有深的这个小枝，我就叫它子枝这一枝。看这一枝是小的，等这个花开，这个母枝开败以后呢，把它分盆，把这个母枝就扔了，不要了，我们就重新重栽这枝子枝，这个子枝，然后子枝呢，大概半年或者大半年，它就会长成成株，就会开花，每年都开，我每年都换盆，开完以后我就把。子枝换到新的花盆里头了，这个花非常漂亮，如果，哎，你们喜欢的话，可以作为一个家庭养殖的花植物，很有观赏力。给你们来一个近景，我已经拥有它，起码10几年以上了吧，因为我喜欢它花期长，花开得漂亮。但是有小孩的呢？小心一点，因为它叶子上，你们仔细看，它有小小的，看看有小纹路，有点像，spike，有点扎，小心扎着孩子，这个会看得更清楚一点喽。你看看这个小的，同样它的花也是。我有一次有个朋友来，哎，摸摸这花，突然觉得特扎手，说你这花怎么这么扎手？其实他不知道，这花跟那个叶子，它们都属于，很硬的一种，它不是那种柔软的。这个花我很喜欢，我作为一个记录给我留下来。这个花浇水呢，我就是见干见湿，而这个花的浇水是从中间往下浇，从这个里头往下浇，往底下浇，就是它这个整个花它。中间是可以，
含水的，就是说你可以把水从上面往下浇，浇到这个株植的中心。我再录一下，定格在这儿。哎呀，怎么照都觉得漂亮。给自己这枝花留一个记录吧。如果你们谁喜欢看到了，可能也给你们作为一个借鉴。